近日，一组苍井空与老公一同拍摄的孕期大肚写真曝光。照片中，苍井空轻抚孕肚，与老公甜蜜对视，场面甜蜜又温馨。照片中，苍井空穿着短款白色上衣，搭配蕾丝芭蕾短裙，一手与老公十指交握，另一只手则是轻轻抚摸着自己怀孕八个月的孕肚。夫妻俩默契的相视而笑，在老公面前，苍井空笑起来有些娇憨感，而老公却是满脸宠溺，场面十分甜蜜。夫妻俩盘腿坐在地上，苍井空似乎是手里拿着 B 超照，脚边放着一双可爱的婴儿鞋， DJ Noah 的手中也拿着一双婴儿鞋，夫妻俩似乎是在憧憬着宝贝们出生后的生活，脸上满是准父母的喜悦。